交给他们之后，他们会怎么处理？他们接下来先把它放进冷冻库，冷冻库之后有时间之后，他们开始就是先拖出来解冻，解冻完开始做修补的动作。我们去用那个猪肠的皮，然后来做一些，比如说它这边破损啊，然后我们就猪肠皮把它补起来，然后接下来就是用盐巴去腌制它，因为有分大小嘛，看要腌制半小时、1小时，然后再压它，就上面用石头去压它，然后压完之后我们就会开始来晒了。代工厂的部分，我们会先去试吃看看他们原本做出来的口味，因为有些可能比较咸啊、卡车，因为每一家的做法不一样，所以会影响它的口感跟它香气但是我会选择这件是因为它做出来的是国宴，然后老板因为他对品质的要求还蛮高的，还有挑选的部分，然后给我很多建议，所以说我会选择这一间来代工我的乌鱼子。做博眼它的工序会变很麻烦，原因是因为我们传统做法就是晒，然后晚上的时候他们就可能顶多就叠起来，然后放在那边但是如果说你要做博眼，会多一道手续，就是你每天太阳下山，你就要搬进去冷藏室里面冷藏还有搬石头、搬木板听起来好像没什么，但是你想想看它一个厂子的屋子这么多，还有石头，还有木板，每天搬进去、搬出来、搬进去、搬出来，其实会多耗掉很多时间，因为你乌鱼子的温度变化，导致说你时间又要延误，你时间只要多延误1天，你工资可能还要再多花个1-2万，成本跟它人力上会相对耗损会比较高。我们从那个冷冻库拿出来现在在做解冻的动作解冻完之后，我们才能够进行后续的修补然后腌制，然后压晒。因为腌制的时间跟乌鱼子的那个大小有关系，它为了要让乌鱼子的咸度大的跟小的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全部的重量全部分开这样比如说一样重量，我们就要一样的时间如果大一点的话，我们就要增加腌制的时间。这个阮台语讲叫做肉头伊在破乌鱼子的时候，他那边就会先就是连它的鱼肉一起割一小块下来这是因为这风俗习惯的问题，他们在云林、台中那边他们会多割这块肉，因为他们认定说有割这一块才是真的乌鱼子。口水把那个水压出来。咱消费者有一个迷思就是讲，野生乌鱼子就是上好的乌鱼子。其实，伫阮做加工的人的角度上来讲，并不是安尼啦。因为乌鱼子就是因为咱内底的甘味，所以拍开会乌会臭车，所以它的卖相不好。但是咱鱼温的乌鱼子已经克服这个困难啦，就是伊伫咧采收的时阵伊将迄个血，即尾鱼仔的血放掉，安尼起来，不管是乌鱼的肉，还是乌鱼子，伊袂搁甘味，所以拍起来乌鱼子就是金黄色，还是橙红色，颜色很均匀，很漂亮，上面伊食起来嘛袂臭车，所以是品相交品质最好的。乌鱼子啦，至于咱海林掠的乌鱼，当然伊无法度做这个家鱼放花的动作，所以伊虽然伊是野生的，但是伊单纯就原料来讲，它的等级并不是最高的。伊食起来臭臭，伊的 Q 度、伊的香气或许真好，但是伊就是加上非常的臭臭。有赤花的乌鱼子，确实等级最高的乌鱼子。你要重复伊伊会碰开你个体，碰开你个体，碰开你个体，安尼是。所以到它不会变形的时候，它下到网子差不多2天，你就可以收钱。你看它中间它会稍微膨胀。它开始喜欢隐隐对吧？对啊。老板刚刚说这个东西其实腌制过的可以生吃，最能够品尝到乌鱼子的原味。来吃看生的乌鱼子是什么味道。超好吃的，那口感很不一样，而且很甜，然后可以咬到那个鱼软的那个感觉，然后 Q Q 的，真的不要煮。
是原味。